如果让我推荐一款能好好打游戏的笔记本，机械革命蛟龙16 Pro 是我的满分答案。全白的机身配色，有棱有角的线条 ，A 面采用航空级铝金属材质，再配上英伟达 GeForce RTX 5070 Ti 笔记本电脑 GPU 和 AMD R99955HX 的芯片，这部妥妥的西装暴徒，还有专门一键切换办公、均衡、狂暴3种模式的按键，专为游戏而生。蛟龙16 Pro 配的这块英伟达 GeForce RTX 5070 Ti 笔记本电脑 GPU， 采用新一代的 Blackwell 架构12GB 的显存，满功耗140瓦 ，AI 算力达到了992 TOPS， 而且支持 DLSS 4多帧生成技术。我们来感受一下黑神话悟空不同的多帧生成倍数下的表现。可以看到关闭帧生成和不同倍数下的帧率表现立竿见影，4倍设置下甚至能达到200帧。这操作太丝滑了，真是技术不够，配置来凑。给大家感受一下玩三角洲的表现。我们在游戏设置里打开 DLSS， 调节为质量优先，此时帧率可以达到200帧；调节为极致性能时，帧率还到了300帧。从画面也可以感受到帧率肉眼可见的提升。配合上 Reflex 2低延迟技术，操作起来呢也非常的跟手，指哪打哪，相当的丝滑流畅，都有点忘记是台笔记本了，体验跟我的桌面台式机有的一比。除了显卡外，我们再看看其他配置：16寸 2.5K 的屏幕，最高300赫兹的高刷，玩起游戏就是一场视觉盛宴。大家电脑刚拿到手的时候，这时候显卡模式是设置为混合输出的，此时刷新率最高是240赫兹，可以在机格的控制中心设置为独显直连，这样就能开启满血的300帧了。CPU 是 AMD R99955HX 劲舞架构4纳米工艺，16核心32线程 ，AMD 阵营的次旗舰处理器，功耗控制及性能释放对比前代都有了显著提升，能在笔记本上更好的发挥性能，对于像三角洲这类 FPS 游戏提升非常大。标配了280瓦轻量化 SiC 电源适配器，80瓦时的大电池。从打游戏的体验来说，它的配置真的非常到位了。游戏本吧，我觉得什么都是假的，只有自己买来的机械革命是真的。把钱花到刀刃上，配置到位，玩得开心最重要。机械革命经过多年的沉淀，在知名度以及产品销量上，已经稳居国内游戏本前3，可以说是国内游戏本的新晋御三家。对应的售后服务体系也非常完善。基哥和英伟达也是这次 CS 全国联赛秋季赛 PML 的官方合作伙伴。对这款机械革命蛟龙16 Pro 感兴趣的朋友放心冲。